腊月二十三了，小年儿，今天灶王爷都上天，观众都来北展。我们每年呀、都是腊月二十三小年儿这天祭灶。和这个封箱演出。姓什么呀？免贵姓栾。这趟演出呢和平时小剧场演出有点区别，区别就是这个票价贵一点，也不太好买。没叫什么？栾云平。没关系，没买到票的乘客呢，晚上优酷呢有这个转播，虽说没我照片吧，我今天也来到了现场。干什么的？说相声的。因为这是一个集体性的项目。哦，你咬着炸弹了。说相声的栾云平，是你？然然，可让我找着你了，是吗？走，快跟我走一趟啊！别逼让我掏家伙，快跟我走，走走走！哎哎，不是，干嘛去？请你演出。来，松手，松手，松手！有这么找演出的吗？把这放下来，您这是拽的说书。不是，不是有这么找演出的吗？您得原谅我。啊，看着您太激动了。你激动我受了吗？好长时间没找着您了。我还不是那么难找。是吗？啊，我可一直没找着您。是吧？啊，德云社著名的相声演员。谈不到著名。总队长栾云平。他那么瞎捧。太好了，找您找对了。是吗？嗯，请您出去演出去不去？看给多少钱吧。您这话说的，劳务那肯定是有的，很丰厚，而且肯定比你在德云社挣得多。那我们积极参加呀。哦，那太好了。这个我们那儿啊，我跟您说清楚了。哎，我听说你们德云社经常接一些什么那个商业演出。对，地产包场。是，公司年会我们都盼着呢。哦，是是是，最近这不年底了吗？嗯，我们家，我们那儿，我家里有位老爷呀，明白吗？你们家有个老爷？有位老爷。哦哦，我是给老爷办事儿的。哦哦，懂懂。明白吗？明白明白。我们有仿这个古称啊，管他叫老爷。好。哎，我们老爷想请这么一堂演出。嗯，因为家里正好有这么一桩大喜事。是一个红事。红事？对对对。哦，结婚？不不不，结婚是喜事，红事生孩子。生孩子干嘛？红事过生日。过生日那叫寿日。红事怎么个红事？着火。着火叫红事。嗯，冒烟叫黑事。就按颜色区分干什么呀？着火叫怎么叫红事？不，不是我们家着火，我们家街坊着火。哎，烧得挺好，但是呢没有波及到我们家。我们老爷很开心，决定办这么一个演出。那你们老爷够孙子的。他就是这个心态，您愿意不愿意演吧？愿我他爱干嘛干嘛啊！ 是， 是，我们演，给钱就完了。您放心，哎，肯定给钱。好，好，好。那德云社演出找谁呀？找您可以吗？可以呀，就您都能把他们都管喽。哎，今儿刚提的副总。哎，呵，好嘞，好好好。那昨天找还不成呢。得嘞，得嘞，幸会，幸会，幸。栾副。行啊，栾副总，那职称无所谓，无所谓啊。哎，无所谓。那我就找您办这事儿了。好好。我们老爷特别爱听相声。
好啊，行吧，好啊，多请一些个相声演员到我们那儿去。您要多少有多少，他们都没走呢。哦，都没走，都等着呢。啊，就刚才那是叽里突噜出来那一大堆都行吗？没问题啊，行吗？没问题，一个个都跟下饺子似的，那都行啊。我们这儿有的是饺，有的是演员。好的，行嘞，嗯，好，那来几个说相声的，来几个。来几个你自己挑，行行行，行吗？好好，你看谁跟你关系好，没问题，挑几个，这主要就是指着关系呢，是吧？嗯，看看再来个别的，再来一个敲竹杠的吧，好吧？我们这有诈骗，你要不要啊？你们这不都是诈骗的吗？不是，你们这不是我这敲竹杠，我见过你们德云社有啊？什么叫敲竹杠的呀？不，那个就是拿那个竹杠，这边好几个，这边俩，那谁高峰，你高峰你认识吗？不熟悉，嗯，是吧？对，我也不，反正他就经常敲竹杠，往那一站，呱唧呱唧呱唧，有，有，是吧？我们这后台，嗯，只要有手就会打板儿，哦，是吗？哎，对，快板书嘛，哦，对对对，是你看我不知道，快板，对，快板有吗？有，好，没问题，来一个高峰就可以，行，就找他，嗯，完了再来几个拐卖妇女的吧，好吧？因为我们老爷爱看，您说这犯法的，我们不干。怎么能犯法呢？那都到剧场里演出，怎么会犯法呢？怎么叫拐卖妇女啊？就是有好几个人，嗯，有男有女，哎，有一个妇女就是捯饬的挺漂亮、挺好看的、嗯，然后这舞台上就有一个那个大箱子，这妇女夸进去了，啪门一关，啪叭叭一念，再一打开，妇女没了，被拐卖了。您说这叫变戏法儿？哎，对，变媳妇儿的，是这个吧？变媳妇儿我们就留下了，什么意思？变戏法儿，变戏法儿，哎，变就对这个变戏法儿，这行吗？有，德云社也有，没问题，我们都能给你现编呗，哦，都能现编，我们可以现学，哦，现学呀，有就行，没问题，有就行，你放心吧。完了，这基本上差不多，这就差不多了，哎，再来几个这个拦路抢劫的，估计就可以了。咱们倒是持刀杀人的，你们怎么这么凶残啊？我们就是这狠的，嗯。拦路抢劫你不知道什么意思，就俩人这边上来一个那边上来一个，然后噼里啪啦俩人拿着什么那个刀啊打呀，什么拿那枪啊捅啊，那个练靶似的，有吗？武术，嗯，有也行啊，没问题，好，没问题，把他也叫上，有就这几个吧，行，大概齐，你归了包堆给我凑20人吧，二十人没问题，也不多演啊，我们就办一场，哎，就一场，二十人，嗯，算多少钱吧？哎呦，那这年底了，嗯嗯，也确实算可以说是忘记了，没关系，我有心理准备。行啊，你说20人，嗯，您给8000吧。你是不是疯了呀？你是完了，还是要跑了？啊？脑子有病？不用管饭。二十人，又好又跟这儿又变戏法，还大快板，又说相声，干一整场要。能要8000块钱，我们自己上税去，太少了。嗯，上礼拜六我们老爷跟家看套狗的，还给50万呢。啊，这套狗的叫什么文艺节目啊？你看我们老爷就有这种趣味，对吧？他认为说相声跟套狗是一样的，不一样，对吧？都是两个之间的交互。不是，那我们要的少了。您多赏点好不好？什么赏啊？应该多给点啊！谢谢您吧。二十人，一场演出，嗯，500万吧。五百万，20人您给500万啊？500万行不行？嫌少，嫌少算，那我找别人去。不嫌少，不嫌少，不太谢谢您了，可以吧？太谢谢您了，没问题。500万，可说好是你们给我们500万啊？您这不是。我是来错，这是德云社吗？这个，别等我们演完，给你们撂500万，我敢慰问了吗？哎，你都把我气乐了，你都，德云社不能出这样的傻子呀！你这是想，不是，没问题，我们给你们500万，好，是吧？谢人民币，好不好？好，说准喽，什么都成啊，是吧？哎，行，那咱说清楚了，行，那回头您是把这个剩下19人的这名单给我，我挨个跟他们联系呀、啊，还是说就给把钱给您就行？那一定是给我呀。因为给他们就容易分均了。哦，嗨，您知道吧？一定是我管着这个。对，那当然了。对吧？对吧？您是副总吧？谁多演谁少演的，我管这个。对对对，是是，多给2000-5000的是吧？
不能，不可能吧，给不了这么些个、啊、您就甭管了，分去，我不负责了。哎哎，反正我找着您了。嗯，那就等于说把这堂演出都找好了。可不都找好了吗？那就可以了。500万、啊、没问题。500万挣钱了。好嘞，咱看看，我看明天可以吗？明天1月18号好不好？什么行行行，可以啊。行，有我不过生日了。对啊，500行，太好，走，好日子，行，走。您没有什么别的事安排吧？我从此以后都没事了。哦哦哦，好好，从此以后都没事了。那太，那我放心了，好不好？那我放，交您这朋友。嗯，交您可以。嗯，回头吧。那你明天你回到我们那府上去。行行行，好不好？那您先告诉我，你们老爷爱看什么节目？我们多给安排点儿。不喜欢听什么的，我们别说。别招人讨厌，罢了，找您算找对人了，多新鲜、啊、真的，别人一般人不明白，就听呵，给钱好就去了。这老爷我们喜欢不喜欢东西都很重要。对，喜欢肯定是喜欢你们。嗯，哎，说相声啊，唱快板，不喜欢也不能让我请你们来，这话对。哎，他不喜欢的就忌讳的东西啊也很多，也很多。哎，我们老爷忌讳什么呀、啊、很多话很多字儿他不能听。你能给开开道吗？这听着啊，比如说像什么这个，不是我，我不知道，跟我没关系，我也不明白，我屈，我冤，这些话我们老爷不爱听。嗨，您说这个我们也用不上。不可能，我们老爷可爱聊天。我们也爱聊啊。三言两语你就把这话说出来了？不能。不可能。你比如说吧，你到我们那儿去了，嗯，老爷问你了，听说昨天在北展剧场演出的呀？对呀、啊，这个北展剧场是谁盖的呀？我不知道。完了，完了，说出来了，不知道啊。不是，不知道，他不爱听。他是不爱听啊。嗯，他眼睁，我真不知道啊。你不知道也不能说不知道，这记字嘛，直告你，不能这么说呀。那我怎么说呢？我教过你啊，我们老爷问你了，刚从北展回来呀。嗯，这个北展剧场是谁盖的呀？你这么说，我一拍胸脯，我盖的。哦，还是您聪明。对，你问我北展剧场谁盖的，一拍胸脯，我盖的。你们老爷让我盖一个怎么办呢？我们家没事盖剧场干什么呀？不是，我就怕他给我盖。不盖不会不会，怎么我们老爷有毛病是怎么着的？盖中盖了。我就怕他盖了。哎呦，不要这种广告植入啊、哦！是啊，真的啊，没关系，我这是念口播念惯了。行，不提这个。就是这个，他要这么说，你就这么回答，你能明白吗？我明白啊，明白吗？他也不会跟你细矫情，是对吗？你说他嘿嘿一乐，呵，还真好，得了，赏他5万块钱吗？又给你5万，多少？5万，哦，等于这样一说又给5万，嗯、聊天嘛，我们老爷高兴，这我就明白了，这你明白吧？你们老爷是傻子，你也就在这儿说说，到家千万别说这话、啊。一骗他，他还倒给钱，干嘛骗他？人家喜欢你这样的人，人家高兴，喜欢胆儿大的。我再跟您说一句，嗯，咱比如说，演着演着，嗯，噗，说出来了，这怎么办呢？我以为您放出来了呢，我以为，就是说把这不小心把这记字说出来了。对，那坏了，我们老爷就生气了。生，哎呦，他气性太大了，气性太大，努嘴发，瞪眼杀，什么您呢？努嘴发，瞪眼杀。您找别人吧，您看麒麟剧社，您找他们去吧。找他们干什么呀？努嘴发瞪眼就给杀了。你什么耳朵？你听准没听准呀？努嘴发瞪眼傻。什么叫瞪眼傻呀？哎，我们老爷气性大呀。你一说这个忌字，他一听一生气一瞪眼。你想，你见过我们老爷那么威严的人吗？呱唧你就傻了。哟，你一傻了，我们老爷更来气了。紧接着一努嘴，罚他。罚什么呀？罚钱呢？这一努嘴罚多钱？500万。两努嘴呢？1000啊。那你们老爷要是有病怎么办呢？我们老爷跟赵四儿不一样，你知道吧？我怕一进门就开始努嘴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我们改募捐了。没，那不能，那不能。嗯、您放心，是只要您不惹我们老爷，我们老爷绝不会。好好好，好不好？行行行，行吧。好，那咱可说清楚了。我闻闻神。问问神，行，我去。完了之后，我跟你说清楚，到那儿我们演出，就演出堂会演过吗？演过呀，演过。啊、堂会规矩，就我们家的规矩，你还不知道吧？那我哪知道啊？您先得嘀给我呀。你们平时说相声一般都怎么说呀？怎么说？嗯，怎么说？是站着说吗？
没有躺着说的时候啊。没死你就躺着说相声，不站着说吗？我们家就得换一换规矩了。您的意思呢？得跪着说。说相声跪着说。哎，跪着说。对不起您了，对不起您了，啊，我们是文艺工作者，嗯，这是有人格的，咱大家都平起平坐，肩膀齐，咱都弟兄，对不对？我跪着这不成。我们老爷说了，只要你跪着，跪一分钟给10000块钱。现在需要跪吗？你现在跪，你给我跪没用，我给不了你钱。哦，你得看见老爷才能跪呢。我们是有时候也可以跪，是可以吗？可以跪，就是这个，你有什么话你搁外头说，没关系啊。我要说真接受不了，不是我想，我现在就想跪着说呢。那就行，可以跪，可以跪，只要那话筒能调合适，那没问题。你放心，没问题。你放心，一会儿我帮你弄，好，好不好？好，行。那大概您节目就是可长可短都能决定。你要多大有多大呀？3-5分钟也行。3-5分钟没问题，也可以，长一点也没问题。没问题。好嘞，好嘞。你要多大咱有多大。可以，那就这么定了，是不是？好不好？好。那我就回家等着，明天我接您来。别就哪儿跟哪儿的，还有认亲的。你看真的。哎。不是，这我也不知道你们老什么脾气啊。哟，别我也是这话说有道理，因为我就怕人家罚我们。您对对，我也怕。因为什么？我要是说把您领家去，老爷一罚你，那责怪我办事不利。是这样吧，咱们在这儿演练一下，演练一下。哎，演练，因为我对我们老爷非常熟悉。嗯，我呢就扮演我们老爷。好，咱俩呢对一番话。行，我看看你能不能把这记字说出来。好嘞，好嘞。你要说不出来，我就放心了。您扮演您老爷，我就是我们老爷。那我扮演我老爷的外孙子，好不好？太好了，跟没说一样，是吧？好，行，那咱就在这儿吧。哎哎，好不好？嗯，那您受累，咱帮个忙吧。行，把这个桌子咱往后搬一下。好嘞，好嘞。哎呀，邪门签呢，咱往这儿搬。哎，你看这底下都什么呀？哎，这是我们家的，这就已经是。你们搬家够快的。这就是我们老爷的写字台。写字台，好。稍等一下啊。好嘞。这是我们老爷的大转椅。转椅啊，转椅够死性的。行，这就基本上是差不多了。嗯。一会儿呢，我带着您过来，咱们好好的演练一回。好嘞。我因为我说实话，不光您害怕，嗯，其实我心里啊也不踏实，真的，找您找了很久很久，一直找不着。我要是早找呢，我可真不至于这不是年根了。您先等一等，您先等一等，干嘛？我这要献血是怎么着？这什么意思？献血干什么？不是，这是我给您留个记号。什么叫留个记号？留个记号，就一会儿。这干嘛呢？就是我一会儿带着您出去 啊，方便。您带我方便方便？不是，方便干什么呀？我怕您跑了。我干嘛跑了？我往你这儿跑多好呢。不，那我哪知道去？我好长时间找您没找着，是我这心里一直打鼓。哎，今儿好不容易看见您了，嗯，我一定不能让您离开我的身体。哦，好，行行行，我问问您，有点别扭。我问问您，这个20人是都捆的，还是就捆我一人啊？啊，当然了，就捆您一个人。是，最好就捆我一个人啊。这20人要都捆，这就不是堂会了，那是监狱放风。真盼着好事儿，你真是好事儿。那就捆您一人。哎哎，这就像那个导游举那小旗儿一样。对对对，明白吗？我就举胳膊就完了。对对 对， 对，行行，我举着您就都放。您说什么是什么，好不好？因为500万呢。您放心，得嘞。那您跟我走一趟吧，走一趟，好不好？好，上我们那儿去。哎，我先问您啊，确定您是说相声的栾云平？就这么一个叫栾云平的，我们这姓很怪。哦，行，多大岁数？36了。可惜了这岁数。您先等会儿，我这岁数怎么了？啊，挺好啊。什么叫可惜了这岁数？不是，你看你不明白。你看那个欧洲那边，人家国家那个总统啊、总理啊，人也30-40，人家怎么就当上总统了呢？是你30多，你怎么没当上呢？我没参加竞选，对不对？所以嘛，可惜可惜你这岁数。对，可惜这岁数，对不对？这岁数是。嗯，行吧。行，跟我走一趟吧。走一趟，我也救不了你了。嗯。不是你干嘛救我呀？不是我有心让你不说相声，你当总统你当了吗？你我当不了那个，对不对？我就这儿，我捅捅他们就得了。行，好，那你跟我走吧。哎，来，跟着我。哎，回家了，回家了。这边来，有点像遛狗啊，这个。我们老爷爱看这个。行，到了，你看见没有？这个步骤需要排练吗？我这是作笔成样。好好好，让你心里有这感觉。哎，
这就是我们家这个门房了。门房？门房知道吗？啊，我门口有好几个，这都是我们家这个看门的几个大哥。看门的大哥，好嘞，几位。哎，你得跟他们好好的见一见礼，嗯，要不然他们老给你使绊。好嘞，好吧，好，跟我这职务差不多。对对对，我带你认识认识啊。哎，老爱垫砖，这位，这是王头，这是王头，这是王头，这位，哦，这是王，这王头，王头不高啊，王头，哎，这是马头，马头，哎，马头，这是张头，张头，哎，赵头，赵头，哎，王马张赵，我到了开封府了。开封府呢？这王马张赵吗？巧了，您怎么称呼？展昭。不是，怎么回事？不是怎么回事？外号外，我小时候老爱看那个《少年包青天》哦，他们老说：“嘿，你跟展昭似的。”他老这么夸我。是是是，是不是？我看你跟展昭似的。哎呦，太厉害！行，那个几位头啊，你先在这等一会儿，哎，我进去跟我们老爷回话。好嘞，好嘞，好不好？哎，几位头，把着点啊，别让这孙子马了。您先，留步。先等会儿，这边转，等会儿你把我鞋踩掉了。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没关系，五百万给我们。哎，好，哎，这个怎么几位头把着点？嗯，就是几位头看着点，别让这孙子马了。这孙子肯定说的是我呀，别让他马了，就别让他跑了啊。哎，这钢口我懂啊，这是脏心眼子啊，这脏心眼我可没掉杆，这是脏心眼子，我都听明白了。哎，我说的这是古汉语，古汉语怎么跟我们那么类似的？对对，你们这就一脉相承。嗯，我说什么意思呀？我说几位头啊，把着点，确实是几位头啊，看着你点，嗯，是，别让这个孙子，就是这是一个高贵的名字，孙子，就是哎，夸你，那不主要，这无所谓啊，嗯，别让这孙子马了，什么意思？您说，别让你上马路，我干嘛老上马路啊？是啊，我也纳闷，我怕你出去了，是我们这门口花来来往往的大卡车也挺多的。你万一没事，你出去站马路当间，刮过一拉渣土的大卡车，300吨渣土刮机到你身上了，你怎么办？好，你那不是上马路，那是活埋呀，啊！对对对，所以我让这几位头好好说，是把着你，其实是照顾你。是是是，明白了吗？谢谢他们，好不好？好好好，行行行，那你跟这待会儿啊，几位头把着点啊，哎，哎，让我马了。跟老爷回，栾云平让我给逮着。去了那么长时间呀？是这样，他呀没在天津，跑到了北京，在剧场里装模作样的说相声。我没敢声张，跟着他回了旅馆，翻出了两挺机关枪，一箱子假钞票。老爷您也甭动刑了，他全招了。减肥来了，栾云平，嘿，上人见喜。我呀，跟我见老爷，我见不了喜了。您还是跟阎和祥去吧。跟阎和祥？您跟阎，我来不了这活。怎么了？刚说这话我都听见了。您听见什么了？什么？栾云平怎么着？嗯，让我给什么逮着？逮着干嘛呀？栾云平让我逮着了。什么耳朵呀？我说的是栾云平让我给逮着了。贼着，哎，北京话，贼着，我贼着他了，贼着，哎呦，贼着了，哦，让我给贼着了，栾云平让我给贼，我听错了，听错，耳朵受潮了，你们是是是，嗯，他怎么着，他很狡猾，不是啊，我说他这个相声啊，表演语言啊，有点狡猾，有点狡猾，哎，说话有意思，没在天津，是啊，前两天你是不是上那个天津录什么春节联欢晚会去了？我演一太监，哦，是吧？嗯。你看这太好了，这个是吧？这谁选的角儿太真实了，毛遂自存。行了，别存了，我就去了。是，到那儿去，您不在了。对，没在天津。没什么来，又来北京。你们回家了，回北京了，装模作样说相声。在剧场里说相声，可不得学个男孩装个女孩，这不装模作样吗？那么一直追着旅馆。是，我能说你住小店吗？住旅馆不高级吗？翻出什么机关枪？我说你会唱梆子腔。还有假钞票，还会唱莲花落。老您甭动刑了，事办成了，他全招了，角儿全腰了。我全听错了吗？
我这一句都不对吗？对对对对，你应该掏掏耳朵，是吧？对对对对，是吧？我还是惦着初三再掏呢。算了，没关系。是是，我应该掏掏耳朵。明白了吧？明白了，明白了啊！明白了。行，我跟我们老爷都简单说好了。哎，下面接下来就非常重要了，好，重头戏，该见老爷了。好嘞，好嘞。啊，哎，你看，嘿，好，这又给50,000块钱。好好好，这又给50,000块钱，知道给老爷拿话筒。是是是，好，没问题。我这角色得有眼力劲儿。行行行，可以。那就这样吧，嗯，跟着我进去啊。行嘞，行嘞。记住了，你这个手啊，你别随便的那个乱挥，是吧？平时我走道我也不这样。不是，因为什么呀？我告诉你，你现在看不着，你真到我们家你会看，这边上全是金银珠宝，嗯，知道吗？大摇钱树，真的啊，真摇钱树，真摇钱。哎，那个树枝子全是金子做的，知道吗？树枝子上挂的那都是什么珍珠啊、玛瑙、翡翠，都是那个。叮了咣啷的，下面南非大钻石都是那个，你知道吗？这么有钱，干嘛非听相声啊？你呵，你们老爷爱看呗。哎，一个相声一套狗，这最爱的都是。好，是不是？抓紧学套狗。嘿嘿，所以嘛，你到那儿去，你手你别你好四场大开，你这么走那完了。我溜俩话呗，对不对？嗯、那不行，你把手啊就往里收一收，往里收。哎，最好俩手搁一块儿，搁一块儿。哎，搁一块儿，这是不是不太好看？照出相来也还行，没关系。嗯、我们老爷喜欢这，觉得你这样这人老实。是，哎，觉得这我平时就这样。对，谢幕后老这样。不，就这样、嗯、这样不好。这样你也手别这么插着。嗯，你就是俩手腕贴一块儿就行。就再来了，我看看。就这样。哦，行行行，明白吧？就这样，嗯、这俩离着是不是不能太近？这样合适。哎，对对对。就是自稍微自然一点。好好，自然一点，好吧？自然一点。另外，那个你走路你也注意一点。嗯。因为什么？我们那儿那个花啊，特别的名贵，名哎，一盆兰草那40多万，那个知道吗？好，你看人搁地上，哎，多新鲜，搁天上也不长啊。是，所以呢，你得留神宅着点那个地儿走。哎，明白吗？你走道你就注意点，你稍微你哎，你这样走，你明白吗？这样走，哎，对，跟跳夹棍似的。行，别跳夹棍。行行行吧，你稍微这样走。好好好了，明白了吧？明白。行，那咱跟我去见老爷、啊。行行行。栾云平一命告尽魏武，不、哦，干什么？好，您还化妆了呢。出来这见你不得化一化？不是，这魏武俩字怎么着？过堂呢？干嘛过堂啊？您不明白，我们这个府上啊，爱您的人太多了。都是喜欢栾云平的。不至于吧？真的，栾堆堆都这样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府上好多小姑娘呢，好多呢吗？好多呢，太好了。哎，但是呢，您说这呱，您贸然这么一进去，是，人一看您，哗，给你都围上了，你怎么办？你走不了了？不签，不签，不签。对对对对，你是不是经常这么说？是吧？是是是是是，听相声去吧，别签了，别签。对对对对对对，你想，我为了给你减轻这麻烦，减轻这麻烦，哎，我一喊威武，他们就哦，可能是来了重要的人和事儿了，就不出来了。好好，省得看您把您围住，谁怎么跟老爷说？对的，我明白没？明白吧？对对，就这个。对对对对，没有人，没有人。哎，对对，演员已经很累了，是这意思。行行，好吧，好，明白了，明白明白，那就来这个了啊。栾云平一命告尽魏武，稀里哗啦，稀里哗啦。您先等会儿，您先等会儿，您回来吧。嗯，我这汤料子呢，是吧？汤料子干什么呀？不是稀里哗啦，这怎么回事？手这样，脚那样。哎呀，你看你这人脏心眼子太多了。怎么刚才我们那厨师傅给我们老爷上菜的时候啊，手里端着一盆汤，嗯，太烫了，走到这儿没留神，他还得躲着脚底下，倒是啪嚓掉地上摔碎了。呵，地上都是那碎碗茬啊，所以你汤子上面你得注意一点，是吧？你跟上面稀里哗啦，稀里哗啦，你挑那个好地儿走，扫一扫啊。还没来得及，您不就来了吗？对对对，明白了吧？明白明白。行，那咱开始了啊。嗯，记好了，跟我走了啊。嗯，栾云平一命告尽魏武。走走走，稀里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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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到了，就到这儿。到这儿就不稀里哗啦了啊。到这儿该跪了。嗯，跪，看见老爷了。好嘞，拿钱，1分钟10,000块钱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来，我也没带着秒表。不，没关系。来，跪。跪直了，外边怎么横，里边还怎么横？大堂不种高粱，二堂不种黑豆，跑坏了鞋得我自个儿买去，你给我跪直了吧。他妈的，也就是你，要不绝不开这火。这怎么回事？这个怎么？嗨，您多避避屈，您多避避屈。我呀，不是冲您。什么意思？不是冲您，不是冲您。我刚才说这个话呀，不是对您说，对我们老爷说的。你干嘛骂你们老爷呀？哎呀，您不知道，他打去年这公片就让我去找您，
一直没找着，不知道您怎么好，太忙了，天天的这儿又去那儿又飞的。今年还干了好多专场，我真是哎呦，上网找，上微博搜，我从那黄牛那儿买您的信息，是吧？坐哪航班？我想追您，我追不上，他不卖给我，你知道吗？但我所以说我一直找您找不着，找了一年，好不容易听说您在这儿演出，上这儿找着了。嗯，这一年功夫跑坏了多少双鞋？腊月二十三了，小年儿，今天灶王爷都上天，观众都来北展。我们每年呀、都是腊月二十三小年儿这天祭灶。和这个封箱演出。姓什么呀？免贵姓栾。这趟演出呢和平时小剧场演出有点区别，区别就是这个票价贵一点，也不太好买。没叫什么？栾云平。没关系，没买到票的乘客呢，晚上优酷呢有这个转播，虽说没有我照片吧，我今天也来到了现场。干什么的？说相声的。因为这是一个集体性的项目。哦，你咬着炸弹了。说相声的栾云平，是你？然，可让我找着你了，是吗？走，快跟我走一趟啊！别逼让我掏家伙，快跟我走，走。哎，不是，干嘛去？请你演出。来，松手。有这么找演出的吗？把这放下来，您这是拽着说书。不是，有这么找演出的吗？您得原谅我。啊，看着您太激动了。你激动我受了吗？好长时间没找着您了。我还不是那么难找。是吗？啊，我可一直没找着您。是吧？啊，德云社著名的相声演员。谈不到著名。总队长栾云平。他那么瞎捧。太好了，找您找对了。是吗？嗯，请您出去演出，去不去？看给多少钱吧。您这话说的，劳务那肯定是有的，很丰厚，而且肯定比你在德云社挣得多。那我们积极参加呀。哦，那太好了。这个我们那儿啊，我跟您说清楚了。哎，我听说你们德云社经常接一些什么那个商业演出。对，地产包场。是，公司年会我们都盼着呢。哦，是，最近这不年底了吗？嗯，我们那儿我家里有位老爷呀，明白吗？你们家有个老爷？有位老爷。哦，我是给老爷办事儿的。哦，懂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我们有仿这个古称啊，管他叫老爷。好，哎，我们老爷想请这么一堂演出。嗯，因为家里正好有这么一桩大喜事，是一个红事。红事？对对对。哦，结婚？不，结婚是喜事，红事，生孩子。生孩子干嘛？红事，过生日。过生日那叫寿日。红事，怎么个红事？着火。着火叫红事。嗯，冒烟叫黑事。这按颜色区分干什么呀？着火叫怎么叫红事？不是我们家着火，我们家街坊着火。哎，烧得挺好，但是呢没有波及到我们家。我们老爷很开心，决定办这么一个演出。那你们老爷够孙子的。他就是这个心态，您愿意不愿意演吧？愿，我他爱干嘛干嘛啊！是我们演，
给钱就完了。您放心，哎，肯定给钱。好好好，那德云社演出找谁呀？找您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就您都能把他们都管喽。哎，今儿刚提的副总。哎，呵，好嘞，好好好。那昨天找还不成呢。得嘞得嘞，幸会幸会幸。栾副，行啊，栾副总，那职称无所谓，无所谓啊，哎、无所谓。那我就找您办这事儿。好好。我们老爷特别爱听相声。好啊，行吧，好啊，多请一些个相声演员到我们那儿去。您要多少有多少，他们都没走呢，哦，都没都等着呢啊。就刚才那是叽里突噜出来那一大堆都行吗？没问题啊，行吗？没问题，一个个都跟下饺子似的，那都行啊。我们这有的是饺子，有的是演员。好的，行嘞，嗯，好，那来几个说相声的，来几个你自己挑。行行行，行吗？好 好，你看谁跟你关系好，没问题，挑几个，这主要就是指着关系呢，是吧？嗯，看看再来个别的。再来一个敲竹杠的吧，好吧，我们这有诈骗，你要不要啊？你们这儿不都是诈骗的吗？不是，你们这儿不是，我这敲竹杠我见过，你们德云社有啊？什么叫敲竹杠的呀？不，那个就是拿那个竹杠，这边好几个，这边俩，那谁，高峰，高峰你认识吗？不熟悉，嗯，是吧？对，我也不，反正他就经常敲竹杠，往这一站，呱唧呱唧呱唧，有是吧？我们这后台，嗯，只要有手就会打板，哦，是吗？哎，对，快板书吗？哦，对对对，是，你看我不知道，快板，对，快板有吗？有，好，没问题，来一个高峰就可以，行，就找他，嗯，完了再来几个拐卖妇女的吧，好吧，因为我们老爷爱看。您说这犯法的，我们不干。怎么能犯法呢？那都到剧场里演出，怎么会犯法呢？怎么叫拐卖妇女啊？就是有好几个人，嗯，有男有女，哎，有一个妇女就是捯饬的挺漂亮挺好看的，嗯，然后这舞台上就有一个那个大箱子，这妇女夸进去了，啪门一关，啪啪啪一念，再一打开，妇女没了，被拐卖了。您说这叫变戏法儿？哎，对，变媳妇儿的，是这个吧？变媳妇儿我们就留下了。什么意思？变戏法儿？变戏法儿？哎，变就对这个变戏法儿，这行吗？有，德云社也有，没问题，我们都能给你现编呗，哦，都能现编，我们可以现学，哦，现学呀，有就行，没问题，有就行，你放心吧。完了，这基本上差不多，这就差不多了，哎，再来几个这个拦路抢劫的，估计就可以了。咱们没有持刀杀人的，你们怎么这么凶残啊？我们就是这狠的，嗯，拦路抢劫你不知道什么意思？就俩人这边上来一个，那边上来一个。然后噼里啪啦，俩人拿着什么那个刀啊打呀，什么拿那枪啊捅啊，那个练靶似的，有吗？武术，嗯，有也行啊，没问题。好，没问题，把他也叫上。有，就这几个吧。行，大概齐，你归了包堆，给我凑20人吧。二十人，没问题。也不多演啊，我们就办一场，一场，哎，就一场，二十人，嗯，算多少钱吧？哎呦，那这年底了，嗯嗯，也确实算可以说是旺季了。没关系，我有心理准备。行啊，你说20人，嗯，您给8000吧。你是不是疯了呀？你是完了，还是要跑了？啊？我脑子有病，不用管饭。二十人，又好又跟这儿又变戏法，还大快板，又说相声，干一整场，要能要8000块钱，我们自己上税去。太少了，嗯，上礼拜六我们老爷跟家看套狗的，还给50万呢，啊，这套狗的叫什么文艺节目啊？你看我们老爷就有这种趣味，对吧？他认为说相声跟套狗是一样的，不一样，对吧？都是两个之间的交互。不是，那我们要的少了，您多赏点好不好？什么赏啊？应该多给点啊！谢谢您吧。二十人，一场演出，嗯，500万吧。五百万，二十，您给500万啊？500万，行不行？嫌少算，那我找别人去。不嫌少，不嫌少，不，太谢谢您了，可以吧？太谢谢您了，没问题。500万，可说好是你们给我们500万啊？您这不是，我是来错，这是德云社吗？这个，别等我们演完，给你们撂500万，我敢慰问了吗？你都把我气乐了，你都。德云社不能出这样的傻子呀！你这是想，不是，没问题，我们给你们500万，好是吧？谢人民币，好不好？好，说准喽，什么什么都成啊，是吧？哎，行，
那咱说清楚了。行，那回头您是把这个剩下十九人的这名单给我，我挨个跟他们联系呀、啊，还是说就给把钱给您就行？那一定是给我呀。哦，因为给他们就容易分均了。哦哦哦哦，嗨。您知道吧，一定是我管这个。对，那当然了，对吧对吧、啊、您是副总吗？谁多演谁少演的我管这个。对对对，是是，多给两千五千的是吧？嗯，不能，不不可能啊，给不了这么些了、啊、您就甭管了。感谢各位，今天是德云社开箱的演出。对了，我跟孙老师合作。您客气，特别的高兴。是啊，因为什么呢？嗯，大伙儿也都熟悉他，著名的相声演员。您捧我了，孙越。哎，是我呀。今年刚上完春晚，嗨，了不起呀、啊！你听听，你听听。哎呦呦呦呦！你看看，呼！你那是娶啊？哎，对对。什么叫嫁给你？行了，呦呦，说什么没听清楚啊？嗯、少儿不宜，别瞎说了。那是少儿不宜啊！哎，对，我不能听。夸过孙老师。哎，谢谢您吧，相声说的不错。嗯，那尤其跟他那个搭档，嗯，我的师哥岳云鹏，两个人合作非常的默契。也不少年了。哎，当然最近呢，岳老师呢有恙，有恙啊。什么叫有恙？就是得了点小病。哦嗨。啊，就这块长了一个瘤子。对。到医院开刀做了手术。嗯。现在呢伤口没有愈合、嗯、没法上台演出。对。其实。确实啊，我们听完都挺惋惜的。哎，啊，你不到三十岁是吧？太年轻了，主要是、啊、你刚上完春晚，你、嗯、哎呀，真是不易，不易，是不易，是不易。那咱们先说什么？反正这个孙老师啊，嗯，跟人家在一起合作，人家今天有点情况来不了，我们俩呢在一块演出。嗯、你不是原来那对儿吗？哎、对，我们那也有样。啊、哦，对，我们那反正病骨了，他们咱俩疯人、啊。哎，对。没办法，没办法。嗯，我们两个看他了谁命硬。哎，看吧看吧，还行。我估计放不过他。是那是，我们俩我绝对放一阵儿。哎，对对对，他那一气儿能放俩。嗯，我们俩寡不失业的。对啊，寡不人长。对对，不就咱俩，就咱俩，人头里不是。那是啊，今天呢走在一起。是，其实是熟悉孙老师人都知道。是啊，人家说相声有传承。这倒是对吗？嗯，人家算是名门之后，可以这么说呀。家里有干这个的，嗯，往上倒两辈儿。对，他的外祖父就是著名相声表演艺术家李文华先生。没错，可以，我叫谢谢你，高兴啊，不错。哎，谢谢你，有传承，这倒是。我呢，不敢说名门之后，家里也有说相声的，那是啊，刚才那位，我父亲。哎，不对，不不不，你怎么到现在还不认？这是什么呀？全中国都知道了，讨厌，你知道吗？还骗自己。杨小祥没来，我都怕没人说这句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真好，观众。站于谦身边的那位啊，郭德纲，那是我的父亲。啊啊，行，别着急啊，别着急。你看才知道，嗯，恍然大悟，恍然大悟。是是，除了个头像啊，对呗。就个头像，就个头像、嗯嗯、啊！我们在一块儿，我跟我父亲学习说相声啊，是，所以说我们俩呢都算有传承的啊，这倒是啊，我是儿子，对，他是外孙子，对，啊，嗯、哎，您等会儿啊，这没有连了宗说的啊，差不多，不是一家似的吗？我不算舅舅吗？不费玩气，我不是那意思，谁舅舅你啊？我那意思呀、啊，就是我跟孙老师合作。不敢说强强联手啊，我向人学习。哎呦，您客气了，是不是？咱互相学习。其实来说啊，可是整个后台，嗯，您说让我跟谁合作，我最高兴，跟人家。啊，我。人家在后台来说啊，博古通今。这什么意思？这是。这夸他呀，都不明白什么意思。不是，太高深了，那。这你看这表现，我拿热的快秃噜你了，是怎么着的？您这热得快，您这是不是开了？您干嘛？不是什么这四个字怎么？讨厌，博古通今，说您知道的多。哦，是这意思，那就对吗？知道的多、嗯，而且家风显赫，你看看，对吗？您都知道，家里头趁俩仨的。是啊，趁什么？趁俩仨的？你知道吗？就趁钱啊，咱好比来说嘛，就趁俩仨的钱。嗯，那好多好多，嗯、咱也说不过来。是趁钱。
而且人家说相声为什么好听，大伙儿喜欢啊？普通话说的标准，哎，对，北京话吗？老北京人，哎，对了，对吗？嗯，说相声北京人说好听，是啊，京字京韵，嗯，多好啊！这您查去，您打听去，嗯，老孙家绝对是北京人，对。上往上倒家谱吧，啊，老孙家几万年前就住在北京。我们家是猿人那时候，对对对，嗯，你让周口店看啊，哎对，那个头骨是他爷爷，那没有那个没有，嗯，倒我爷爷那儿他怎么的？没有，啊，不是吗？不是不是啊，您不认识啊？啊，不认识，啊，我也不认识，那是那你说，那多少年来着？往上倒个四辈儿吧。四辈儿，哎，就北京的了，就老北京人，哎，差不多，多了不起啊！嗯，说相声大伙儿更喜欢听了，哎呀，不敢当啊！我，你别看我是天津人，哎，对了，但是跟着后台这些人在一块儿，这个氛围感染的说相声也还可以。天津是曲艺之乡啊！哎，对了，但是好多观众就有时候跟我联系，跟我聊天，嗯，说这个其实人在小的时候啊，最重要的还是应该学习，哎，学习还有这个氛围得好。对了。但实际上来说，好多人一说你这孩子退了学了，哎呦，肯定他不好好学习了。嗯，真这样吗？真这样吗？不是，哦，真不是啊。这个文凭并不等于能力，对吧？解释真好，你对吧？对不对？因为我老说这个，那是啊。有的时候自己跟家看书啊，看书呢，天天都得看哦，天天学习。有机会有条件到国外看一看，谁呀？我，您还出国呢？上国外留学。哎呦，美国，美国知道吗？啊，知道知道，专门抽出一年的时间去美国留学。嚯，美国有一个布鲁弗莱大学，我在那儿学习这个挖掘机专业。他这个，你先等会儿，你先等会儿，我都没听过这什么大学？布鲁弗莱，布鲁弗莱 ，Blue Fly， 蓝翔啊。校友，你个玩去啊你的，那还美国干嘛呀？嗯，这山东不就办了吗？这是，不是我，我这怎么还挖掘机呢？那玩意儿吗？我学过这个，学过那是中国学的，啊，中国学，嗯，后来上美国学去了。哦，后来去美国了。那当然了，嗯，美国人名校，名校，常青藤名校。哦呦呵，像什么这个普林斯顿啊，哎呦，哥伦比亚呀，嚯，哈佛、耶鲁啊，哎呦，这都去过。哦，反正我也不知道啊，是吧？哈佛，尤其哈佛。你还哈佛了呢？我在哈佛学了一年。哎呦，在那儿这一年啊，嗯，感觉整个人啊，嗯，这个灵魂得到了洗涤，哦，就连身心都净化了，陶冶情操啊，诸位。哎呀，我们同学们一个个一看特别有气质。是啊，啊，一看这就是上流社会生活中的人。哦，这上流社会什么样啊？啊，一个个啊，嗯，穿着袈裟，这啊，剃着秃瓢。双手合十，哎妈，师祖，你上这嘎来？你等，这嘎，你这什么哈佛？这是哈尔滨佛学院。哎，这好，我这么东北和尚呢？哎，对，东北和尚像话啊？那他师祖还得不，人这是跟你结缘来的。废话，没有啊，那是美国吗？那是上哈尔滨学的。哦，对，你到底去没去过美国？去过，山东、黑龙江、美国这连着一趟线，这是一趟线儿，一趟线儿。后来到美国学，嗯，美国学哈佛，哦，哈佛学了一年，学什么呀？学什么呀？语言，跑那儿学语言。哎，对了，哦，这个语言学好是最重要的。是啊，咱现在马上就已经跟国际接轨了。哎，对呀，要看见外国的朋友怎么跟人聊天啊？指望人家学汉语，汉语最难了。哦，咱学他们得简单。哦，咱学他那个。对了，哦，我在哈佛待着一年，是专攻语言。我不是吹牛，列位啊，嗯，目前已经掌握了五种语言了。谁呀？我。你一年五种语言，掌握五种语言，还不算汉语啊？不能算汉语。废话，不算汉语，可不算吗？那得。我给您数数啊。哪五种？我听听，这么大能耐呢？嗯，比如有英语。嗯，哦，英语，哎，那是肯定的。美语。哦，美。加拿大语，澳大利亚语。新西兰语，承让，宝贝儿，你再学一年就知道上当了。嗯，这不全是英语吗？这全是英语，这不是废话吗？这个全是英语，学会了、学好了可不容易啊。不是英语有什么不容易的？我怎么没教出来呢？您往这，您会英语吗？我怎么不会啊？我们也上过学，知道吗？
也了解这个。那是你这个闹吗？这不哦，您看，您看，您说这个啊，我告诉您，英语学习最重要就是打好基础。那是基础打得好吗？打得好。嘿，我考考你啊。好啊。英语最开始先学什么？先学字母。对了，您都熟吗？熟啊。哎，22个字母，您说我听听。你歇会儿，歇会儿，你歇会儿吧。22个字母，那对吗？多少个？36。我这不对，是26吧。啊，对，26，是26个。哎，我有熟人按八折学的，对了，没听说过，这有偷工减料的。不是，那钱是按八折给的，哦，能耐是按26个学的，哦，按全价学的。对对对，先学这个字母，哎，紧接着学习这个词汇、单词啊，大量的积累词汇。对呀，紧接着学习各种的句式，哎，还有语法。对了，再往后。就能正常跟外国朋友聊天，俩人交流聊天啊。您真行吗？行啊，你们俺不相信我那是。哎，真是。那这样啊，怎么着？咱也别吹牛。嗯。当着各位观众，考考您，您乐意吗？你考考我，我能乐意吗？我怎么着让你考考我？怎么？我不刷酱。废话，你没听说过？嗯。跟撒盐也受不了。不是。我考验一下您的这个，不是，你就考考我的口语能力，不就？对对对，啊、那行，那行考试啊，考试行吗？行啊，可以哈啊。那这样啊，啊，咱别来太难的，是对吧？这会儿让您翻译沙翁那个名著，你来不了，来不了，来，哎，沙翁，我知道谁沙翁、啊，我也来不了，沙翁您都不知道啊，我也不知道，卖沙那老头儿了、哎，别说了，不是，就说呀啊。那这样啊，啊，我怎么考您呢？嗯，咱来一回汉译英，您看行不行？汉译英，哎，我说汉语，您翻译成英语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，这样咱也别来太难的、啊、句子，我都不考，哎，太好了，简单的词汇，哦，词汇行吗？就是单词啊，行吗？行，您来，都掌握了，啊、那是考考你、啊，你能蒙谁呢？这样看、啊，嗯，来，听着啊，嗯，哈佛词汇啊，啊，哈佛词汇，啊、汉译英啊，来，香蕉，你看这玩意儿，哈佛没吃过别的就，你看。香蕉啊，听清楚了啊 ，banana。嘿，这简单、啊、这个。哎呦，你也用过是吧？对了，没有吃过、哦，吃过啊。不是我，什么叫用？刚才人都说那个是吧。那是于谦他爸爸知道吗？坏，不啊，香蕉会说啊。嗯。再看这个啊，橘子，橘子 ，orange。呵，怎么样？啊、这也行。那是。听这个啊。啊。苹果。Apple， 错了，哎，错了，怎么错了？苹果是 iPhone， 长能耐吧？大苹果是 iPad， 那好点苹果呢 ？iPad Air， 找地方凉快去，去，别着我抽你啊！你干嘛呀？我胡来吗？这不是？您说那手机，咱说那康铮康铮的苹果。好这康昌康昌的苹果，废话，你咬不用那是苹果水果，我以为那是哑语呢，我以为谁你说手机了，嗯、哦，水果啊，对了，行，算您来点好的，嘿，来好的，嗯，亲属之间的称谓您行吗？就是称谓，对，可以，好啊，您来听这个啊，嗯，爸爸，妈嘴慢了。你说什么？我不用，我就是晃神儿啊！真是啊，讨厌啊！啊，我就最后一遍啊！啊，你给个节骨眼儿！哎，不许大呀、啊嗯！爸爸啊，怎么还有女的呢？见令就走，嗯，真是的。哦、啊，就这个是吧？对。哎，你不重复，你看没有？你看，废话，英文你们不知道吧？这就是英文，就是 father。咱在外国也有亲戚，你看没有？谁也没跑了、啊。哎，行，嗯，说上来了啊。哎，说上来了。再看这个啊，嗯，妈妈，还真嫩。哎，母仪天下。那是跑这速配来了，来，这叫 mother。哎呦，哎呦。我、哦，你这算是饥不择食，你那这是刚睡醒，可以，行，得一口吃一口，行，差不多了啊，这俩啊，再听这个啊，
爷爷。我不想说了，我告诉你们，知道吧？一会儿补票去，都补票去，你知道吗？哎呦，这太简单了。嗯，不是这个爷爷吗？对，这个 father 的 father。看这不学无术这样，你看看。我怎么不学无术？一站一车，哎，爷爷 father 的 father， 这是英语吗？这是 English 吗？这是 English， 这叫中式英语，知道吗？对，不就这意思吗？感情爷爷就是爸爸的爸爸，是这意思吗？对呀，那怎么？那你那意思，那奶奶就是 mother 的 mother 呗？你缺心眼吧？那是姥姥。什么孩子呀 ？mother mother 叫奶奶，奶奶那是 father 的 mother 的。缺心眼儿，我告诉你。真是没什么能耐，你给我整，还当那好嗑唠呢，是不是？那怎么了？这不挺好的吗？挺好什么呀？我这英语怎么样？我这不怎么样，还行。人爷爷叫 grandpa， 奶奶叫 grandma。哦，你看你这都不明白。哦，那我差点。再考一个啊。嗯，还是这个称谓啊。嗯，祖宗。嗨，过分了啊，过分了啊，差不多了啊。你吓得他都不敢重复了，你看没有？哎呦，宗啊，祖宗不对，这不，感觉这是舶来英文这个啊，祖，这不知道了，完了，不知道了，不知道了，我告诉你吧，您知道，因为祖宗啊，啊 ，monkey， 哦对。猴啊！您这什么玩意儿？这叫这还不如我那个呢。怎么样？不怎么样啊？行不行？您不知道，您别胡说啊！再换一个。您来好的，您来换啊！这些都太简单了。这还简单？对，这我都不知道啊。是吧？啊，咱来别的。来什么？来这个学术上的专业一点的名词，还专业一点的。哎，啊，可以可以。美国航天局他们都说这个。啊，呦呦呦，航天局的。我考考你啊。嗯，来来来，这个火箭发射用英语怎么说？快点，快想。火箭。快想。火箭发射。快想。火箭发射。不知道。完了。我哪知道？哎，不知道对吗？我那炮都不放，我哪知道这个？完了，承认自己不行了吗？不是不行，我没涉及到，这太难了吧？这火箭发射完了，这宇航局的事我哪知道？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不完了吧？什么叫完了？我知道，你知道，我告诉你，甭说你知道啊，甭吹着牛，在座的没人知道，这美国宇航局的事你能知道？扯呢？嘿，你看你这个用词，这就宇航局的用词。那哎。扯呢？废话，你蒙黑呢你？真是，你那意思说门不会是不是？能门还是啊？好，门会啊！你们就不会你们？哎，我说出来怎么办吧？你说你爱怎么办怎么办？你跟我较这劲干嘛呢？你看这态度，你看这不是没人会，我就告诉你没有人会啊！你这还看见没有？怎么着？狂妄自大！我这是狂妄自大吗？这就是自大。往那一站，呵，这没人知道，怎么了？没人知道，往那一站，呵，你会呗？你想不想知道？哎，当然是想知道。哎，但是想知道，但是得有人会呀、啊，对不对？我都说我会，你会？哎，你真会？我真会。哎，那你会？你说说说说说说，你趁明白，刚说哎。看这态度，我怎么了？看这态度，这态度怎么了？哎哎，你说，这是向人请教问题的态度吗？那什么态度啊？怎么了？中国是礼仪之邦啊。那怎么了？授人一字便为师，你不明白向我请教问题，我是你的老师，你就是这态度吗？那你跟谁请教问题都这样吗？啊？不是，你跟我爸爸、你师哥郭德纲，你也这样吗？德纲啊。相声不错啊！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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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错了，跟你爸爸得这样，嘿嘿嘿。
没有这事。你等一会儿到后台拿你做肥皂，我告诉你，知道吗？你别捡我，我告诉你啊。哎，我捡你干什么呀？我就这么告诉你，你说话你得客气。中国人最讲究这，你走大街上，你跟人打听道，你不还得客气吗？老贾，火葬场怎么走啊？对了，我去火葬场干嘛去？我回回炉治你嘴。没听说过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听得客气点儿，客气点儿，鞠躬会吗？哦，还鞠躬还得？我鞠一躬，我看看。什么叫鞠躬吗？哎，给您鞠躬。你是不是脊椎有问题呀？啊，我这节不好。哎，就没听说过，窝不下去啊。你鞠深一点，多鞠俩。多鞠俩不是鞠深点吗？来，给您鞠躬。我干嘛去？我遗体告别是不是？遗体告别是不是？不是，我是不是还躺着是不是？没，不用，够高。啊，够高什么呀？你不让我多鞠几个吗？你也没鞠数，你要不拦着我还鞠呢。我行，差不多，再鞠你过去了。我告诉你，你不能，啊，你也太死板了。你乐着点会不会啊？我还得乐着点。对，早说吧，你不就乐着点吗？给你鞠躬来。你是不是烫着了你？你要咬我呀你？不是你不让我乐，什么意思？这是乐吗？这个太可怕了。这怎么不乐？不，哎呦，挺大个人，你连乐都不会。不怎么乐，乐我还得教你啊。这怎么？你得这样啊。啊，你得似乐似不乐，似不乐又想乐，想乐还没乐出来，这个乐纹在肉皮里横着。我似乐似不乐，似想乐又不想乐，似不想乐又想乐，肉皮里含着，这个来不了。来不了，来不了，你学着干嘛？不，废话，你太难了，这也。你就讲微微笑，鞠躬就完了。我微笑是吧？对对对。啊，哎，行吧，啊，求我来了。啊，求你来了。知道我有能耐了。你有能耐呀？我有什么能耐呀？你有尿炕的能耐呀？你跟我学尿炕啊？废话，用你教我。我自己会，你看没有？我尿炕屋还没你呢，我告诉你。这不是什么废话。我问你，这火箭这怎么这怎么说？什么意思？就问这火箭发射用英语怎么说？对呀，啊，我告诉你，啊，问我算问对人了。我还问对了。可是整个德云社找不出第二个会来。哎呦呦！今天我教给你，是你是受益终生哦。我告诉你，怎么样？以后你说你要有个同学聚会，朋友聊天，坐在饭馆里正吃着饭呢，突然间。有一位站起来了，列位啊，咱先别吃了。怎么呢？咱探讨一下这个问题吧。哦，这个火箭发射用英语怎么说呀？哎呦呦，全场鸦雀无声。是啊，没有一个会的。嚯，哦！再看你怎么着？孙越噌楞一下站起来了，噌楞一下，当当当当，不假思索，脱口而出。哦呦，把火箭发射英语怎么说跟大伙儿一解释，大伙儿没有不佩服你的。哎呀，都说相声没能耐那是别人。哦，没有孙越，他可太了不起了。是啊，太有学问了。嗯，你可太露脸了。怎么呢？记住，以后这个问题。